遇到你之后，我觉得一切都不重要。现在国泰民安，我也终于盼到了7号长大。浩儿天资聪颖，小小的年纪就深谙知识之道，实在是我的福气。如今我已经安排了心腹会好好辅佐浩儿，我也可以放心的传位给浩儿了。你不需要再有任何犹豫，只要告诉我你愿意还是不愿意。我当然愿意。几年前我就把这些事情都想明白了，我这小半辈子一直被我这条小命所累，总在为我的身家性命算计来算计去，从未认真看待过情和爱。但是从你为我挡箭的那一刻，我突然顿悟了，人啊，一旦心里有了爱，便什么都是福缘了。你还记得在福源寺我曾许下的愿望吗？你当时说了一句我不太能听懂的话。这次来庙里，你想求什么？求我身侧之人与我所求相同。鹏鹏，那现在你愿意做我的妻子吗？ I do。 回忆的钟摇摆着我的伤痛，以前的以后，我和齐生都想明白了，人这一生就应该奔着爱去。从那天起，我和齐生就过上了神仙眷侣一般的生活。不，是神仙都羡慕的生活。望着你成一首反复的情歌，以前的以后，时间裂出一道缺口，让思念自由凝视你的举动，再也没有人像我把温柔写在了眼中，望着你成一首反复的情歌，以前的以后，时间缝合一道伤口，2秒针停留在爱着的时候，再不去计算太多，虚构出我们的时空，一切留在美好的那刻不走，还是我的被动。我渐渐明白，爱一个人就是爱他的一切，包括他的小癖好、小缺点。我们的生活就是这样，岁月静好，细水长流。今天的星星好美。明天是个大日子。今天陪你跳了一天的绳，可把我累坏了。明天我可要好好的睡一觉。我困了，想先去睡觉了。我靠！不会连老娘的生辰八字都忘了吧？啊西！明天是个大日子！
齐少，齐少，该不会离家出走了吧？